公园凉亭打野炮，吓坏陈云阿嬷。笑脸呢，公园凉亭是让大家休息用的，但可不是那种休息哦。前天凌晨，两名去夜店狂欢的外籍大学生转战台中公园路口旁的凉亭，竟情不自禁在地板上黑秀起来，浑然忘我。昨天清晨5点，好几名陈云的阿公阿嬷赫然发现凉亭地上躺着一对男女，走近一看，两人居然也在晨运，男的裤子脱一半压着女子，正在黑秀，老人家面红耳赤，议论纷纷，还有人拿手机拍照报警。警方到场时，两人还叠在一起，站得浑然忘我。回过神看到警员和阿公阿嬷，才吓得起身穿起裤子。两人说前天凌晨在夜店喝酒后，转往凉亭休息，一时天雷勾动地火，就戴上保险套黑秀，不知此举违法。公园所在袂使有种代志啦，吓，伊若买是伫搭对面遐，就有迄个去，就迄个诶饭店，一些饭店家己去啊，家己去啊，遐就好啊，要将心比心啊。我觉得不太好啊，因为那是公共的地板，不能这样使用。宅神朱学恒也说，又不是在非洲大草原上做，在任何国家都应该违法。警方调查，19岁美国籍男子和18岁巴西籍女子都是台中某私立科大外籍交换生，去年9月来台后成为班队。警方把男子脱下的大号保险套扣留当物证，以妨害风化罪移送，可处1年以下徒刑或3000元以下罚金。因两人违反生活规约，将提早被安排离台。动新闻，凉亭不是这么用的，报道。